亲爱兄弟，大家平安。咱的教会伫起做的时阵，需要有健康的基础。健康的基础也需要咱有一份健康的信徒。所以咱真清楚，伫年初牧师提出咱的教会以上即两3、4、5的常识，也就是特别要求咱家己，也要求咱的信徒，将这以上即两3、4、5爱家己背出来，爱知影是啥物。咱即摆已经进入到伫两全的第2讲。两全是倒两全呢？就是健全甲生全。一间教会，伊爱有健康的体质，健康的体质，健康的信徒，凡事伊的生全，教会内面所有的人、所有的代志、所有的事工，这是健全甲生全的教会所带来教会的福音。阿妹，所以咱伫遮，咱要伫教会中间，咱讲咱教会要建堂，毋过咱先大先要紧的是，咱要起的是咱心内的迄个圣殿，心内互上帝的殿的堂，咱要先起起来，安尼咱才有健康的灵伫咱的内面。现代人才注重健康，毋知你安怎保持你的健康呢？咱安怎互咱的健康？会当维持一个上好的精神甲体力的状态呢？现代人比以前，我感觉比以前的人更加注重身体的健康。知影健康足重要，健康有重要无？健康足重要。若无健康，咱着啥物代志拢无法度，拢无法度。哦，所以咱比以前更加注重健康。毋过，咱现代人有比较早更加健康无？无。可见，咱注重健康，甲咱实际上咱有健康，是一个真大的差别。哦，即摆人现在的人生活方式无比较早的健康，生活比较早有真侪无好的习惯，以后即摆的人身体愈来愈患病人愈来愈侪，所以即摆哦，用即个养生的行业的商机非常的大，逐个人拢真爱健康。毋过，这个健康还有需要有人来帮咱帮助。根据统计，台湾人大约有1/3的人，拢有迄种体脂肪过高的这个困扰吼。哦，真侪人去做健康检查的时阵，拢有迄脂肪肝啦，哦，还佫有迄个肥胖的现象吼。啊，毋知咱有无吼？伊这个比较讲有1/3的人，拢有即种的困扰。其实这1/3的已经是有到伫一个较严重。有即种的困扰。啊，咱真爱开钱去减肥，啊，毋过咱用无健康的方式，互咱身体愈来愈歹。根据有人来统计讲，纸接落来的10单，哦，养生减肥抗老化的即个产业是将来市场的主流。这是未来这10单内面，咱所有可能看会到。现代人其实不止身体的健康真严重，其实心内的迄个健康嘛同款真严重。心内的健康，你有当时药啊，只是会当甲咱控制，无法度真正甲咱根治。哦，之前有一间听讲即摆目前上届吼。啊，趁大钱的一间药厂吼，啊叫做辉瑞药厂，哦，伊卖2种药啊，是全世界真出名。第一名就是叫做威尔刚，哦，啊第2名叫做百忧解。百忧解是咧食啥？你敢知？哦，顾名思义啦，吼，百忧解就是咧食忧郁症。可见这有真大的商机，真侪人伫即个艰苦活路的中间，心内无健康。现代人掠做健康是个人的因素，毋过我感觉，其实佫有一个真要紧影响人健康的因素，叫做团体。团体毋是个人，个人你一个人，你想要安怎就安怎。哦，我会当照我的方式来过我的日子，过我的生活，别人袂当甲我干涉。我想要安怎就安怎。毋过咱伫团体内面呢，咱着爱遵守着团体的规范，
就要遵守着团体的规矩。所以咱活伫一个团体内面，若是即个团体无健康，有当时咱的心内会受影响。若是即个团体是一个会甲咱污染，也是讲对伫咱无健康的环境，可能咱家己会遭受真济的即个无健康的影响。亲像讲一个无食薰的人，伊若今日到伫一个食薰的人，一群人专门食薰，到时伊会去用讲话，因为常常食二手烟，到尾了后，伊会想讲为虾米讲恁食互我输，互我食阮输，有即种的情形，因为因阵伫无说做兵的时阵着后兵哥安尼，一开始袂晓食薰咯，袂晓啉酒袂晓食槟榔击败即学长传承，学长他的传承拢会咁教，本来袂晓的，拢教会。所以一个人会受环境真大的影响，即个影响看是影响好的，还是影响是歹的。所以这是团体的重要性，对一个人的健康带出真大的影响。这就是团体。搁加在咱基督徒活动的不只是团体，咱阁有一个要紧的上帝。有当时啊，团体所营造的迄个环境，就敢若亲像咱四围拢甲咱围路安尼包起来。你而且看即个人无顺眼，别人也看你无顺眼，拢伫一个团体内。而咱基督徒，咱不只是看人尔，咱阁会当看啥？看上帝。当你目睭咧平平安尼看人的时阵，也是你家己感觉你家己真高尚，你目睛你的目睭是看人你是对悬的所来看落去的时阵，迄拢毋对。咱应该学习，甲咱的面压起来，甲咱的头压起来，咱来看天顶的上帝。咱做伙讲一届来看天顶的上帝。仰望上帝的英美。所以当咱的目睭注视伫天顶的上帝的时阵，咱会当超越咱的心情，超越咱的环境，也超越咱的生命。咱必须是看咱四周围的，四周围的环境会甲咱底甲迄个气压力伤大，无度喘气。咱记住，咱只有仰望天顶的上帝。感谢上帝，咱所想的是上帝国，咱是上帝国的百姓。地球的国度会过去，毋过上帝国永远存在。感谢主，咱是上帝国的百姓。上帝国的百姓，咱来追求的是教会的健康，因为只有教会健康，咱的个人也健康。教会健康，个人也会健康。健康的教会一定有健康的信徒，健康的信徒也会生出健康的信徒出来，这就是健康的教会。咱的教会是甲个人是真密切联合做伙。因为今仔日透早牧师咧上课时阵，我有讲，教会就是耶稣基督的身体，教会头就是耶稣基督，教会的躯体。就是咱正常的姊妹，中即个颔棍，中即个颔棍，咱叫做领袖。领什么叫做领袖呢？就是领子甲袖子，就是爱会晓讲话。领袖爱会晓讲话，就是颔棍的所在。领袖嘛爱会晓做代志，就是伫手腕的所在是袖子，这就是领袖。一个领袖，一个领袖，伊毋是讲甲出话互人做。嘛，毋是讲袂晓讲话，拢伫遐无做，会晓讲，佫会晓做，迄就是领袖。所以教会咱就需要有真济这领袖出来。这领袖要怎出来？就是咱的教会爱看重教育，爱看重健康的培育，咱的健康的信徒出来。这个教会咱有健康的信徒，咱将带出健康的教会，来带出教会的福音出来。咱今仔日咱做伙三角来学习，圣经内面甲咱讲，
咱要安怎看咱的教会？假设一间电通的教会，是今仔日咱的信徒，咱所追求的是啥物？今仔日咱搁一届来通过，吼，搁一届通过诗篇的第一篇，咱免300大家了受这个道理。吼，来，咱诗篇第一篇，请咱搁来看一届，请咱搁来看一届。来，咱做伙来读。希望你一边读的时阵，你会当一边才背起来。咱的信徒伫圣经内面有真侪会记经句，咱来家己背起来。伫圣经内面嘛有几若篇真水的诗歌，上词，咱也需要咱家己背起来，都会当加做你生命中的帮助。但咱诗篇的第一篇，就是我希望咱的信徒会当家己背起来，是其中的一篇。来，咱做伙来背吼，咱做伙来读吼，来，三来。好命歹人的计无，好命随人的路，好济腐败的人的位，这个人有福气。伊所欢喜的，就是他花的有关；名利上书的，也是伊的有关。伊要亲像树栽伫溪边，照时要开始，伊的叶也袂干去。伊所做的一切良好，歹人是安尼，是亲像粗汤，风吹散。所以，伫审判歹人也袂调，做人伫义人的会中也是安尼。因为耶和华知义人的路，也是歹人路的道路。而且咱有看到吼，歹人。搁罪人，吼，咱华语讲读做人吼，毋过咱读所在无共款，就别人伊讲是歹人甲罪人，吼，这是台语的事，台语的事。伫经文内面，咱看到，而且讲到属伫主的人，伊是安怎来丰富啊？真水哦！伊伫遮后壁都有讲，伊的福气偌济，伊敢若亲像在伫溪水边的树仔共款，哇，照时吼，当结果子。这是河顶，这个水的福气。啊，搁伫遮头前就甲咱讲，咱来做选择。这个选择真简单，只有 A 甲 B， 只有2条路尔，无几啊条，互你选。只有2条路，一条路就是义人的路，一条路是歹人的路。所以，当咱咧做选择的时阵，咱知影咱所选择是啥？亲像咱看到囡仔，有真爱耍一种游戏，就是甲迄纸咧卷起来，有无？恁的孙仔某咧算过，甲迄纸咧卷起来，即摆伊会爱你行，就是安尼行，伊会安尼慢慢卷，慢慢行，行到一个车路的时阵，你来选择，即要行即边，还是要行即边。你来选，即摆亲像咱的人生共款，咱常常爱做选择。有人伫伊真早咧做选择的时阵，若选择错误，一世人就乌有。毋过当咱咧做选择，咱若是会当搁较选的时阵，咱会当一关搁过一关，到尾行伫永生的地方。今仔经文就是咧甲咱讲。咱要选择的正确的方法是啥物？这条路就2条尔，一条是义人的路，一条是罪人的路。上帝的百姓，咱来选择，咱个选择的方法是啥？这也代表咱一个健康的教会，咱的信徒爱选择行共款的路。健康的教会爱远离罪恶，咱做伙讲一解。健康的教会爱远离罪恶。今仔经文第10甲咱讲，上帝爱咱无行歹人，无对歹人的计无行罪人的路，无坐腐败人的旨意。伊后壁第4节，佫甲咱讲着，歹人并是安尼，亲像粗糠互风吹散。所以恁伊的效果就是安尼，歹人伊的下场就是安尼。到时迄个风吹来的时阵，就互风吹散。
所以一切用歹计谋、用歹方法、不当的手段所得的，到时风吹来就无去啊，就放弃啊。咱最近咱有看即个新闻，咱有看到韩国只船啊，沉了。你有感到新闻？虽然迄毋是咱的国家发生的代志，不过迄是人命。不过伫这人命中间，你看到的是搁较济不公不义的代志。伊为着要提高迄个载物件、载货的货物的重量，伊超载3倍。伊搁要提升伊会当内面顶面的房间，会当互较侪人去来住。伊搁加盖违法的加盖，才会客到。所以当即只船仔伫海上咧行的时阵，一经哇极其无安全。其实这毋是韩国的上严重的即个公共的即个安全，的即个事件。了20天前，韩国佫有一个真严重，佫比这更较严重的，伊就一栋大楼，本来是一般普通的大楼尔，后来伊即个头家甲伊改建做放货公司，都搭赞，甲伊分隔一间一间，佫甲伊加足侪设备设施入来。原本是办公大楼，应该是普通的人就是安尼尔。毋过伊因为要将这放货公司，常常你拜六礼拜到，你拢一堆人就去内面买物件。到尾这栋大楼，伊完全无经过的状况之下，拄对中6个，20几楼马上拢搭尾到伫地下室，内面死几若百，比即个更加严重。这是上太严重的公安的事件。这可见，这就是人为所带来灾害，造成人性命的无平安、甲丧失。这就影这，伫咱做选择的中间，咱来选择的是啥？唔通惊歹人的道。咱的教会要针对一间的教会，但是我感觉咱的人，咱爱管理歹代，管理歹人，有罪人比无办的人。这个内面讲的歹人是啥物？歹人原文的意思，你原文的意思有迄个灵气的意思啦。咱看圣经这个原文，清楚甲咱讲灵气。咱常常讲一个人做代志拢足善，拢讲爱这人灵气，也是拢螺丝无倒来。就是讲伊做代志，伊有真济，伊无家己按照伊正常的代志安尼咧做。的方式安尼做，这就是灵气。同款，一个歹人所做的代志嘛是灵气，甚至是脱离去。咱看咱迄个前天咱有一只阿帕奇的无人机安尼今年拄啊安尼开几来月买来，也无偌久我载落来。其实是进前捌发生过一件，咱有一只幻象战机，险险安尼来实施，后壁有迄螺丝无锁。马点出事好加济，嘛是灵气。这个灵气的意思，就是咱看到的是，伊对伫上帝心意的中间来灵气对伫上帝关系来灵气对伫伊甲上帝迄个密切的、足密切的迄个关联加起来的关系脱离去歹人就是安尼，歹人伊无爱去惊上帝咯。所以伊甲伊内面原本甲主的生命有结连的，伊拢甲灵去。毋知咱在意的是啥物？咱在意的是，咱去顺从咱的肉体需要，去选择咱的娱乐、欢喜享受，还是讲咱选择的时阵按上帝的道理来行，掠上帝是咱最要紧。再来，咱来看是罪人。罪人的原文的意思叫做写袂到迄个目标。咱看这张图，你有看到啥？你有看到一个疤有无？你敢有看迄个枪支的枪断落地？拢断落边啊！敢有断着暗点？迄个中心无啊？免叫人咧看只有一粒尔。只有一粒，其他拍伫边
迄个我想起我做兵的时阵我真诶做阿兵哥拢爱迄个打靶啊，不过当我咧拍的时阵，我明明就知影我有一关拍了别人遐去我拍了歪去，人伫别人遐去拍了歪去。啊，毋过当我尾仔甲我迄纸成只团转来的时阵我毋但蛮拔咧，佫加佫来掠迄就是别人拍来我遐，毋但甲我补去，佫加佫来掠互我所以这就是你拍毋对去，射袂着目标，叫做拖把。你一个人，伊家己对上帝心意中间，伊毋知上帝心意是啥物，伊所做的代志拢是违反上帝的心意，伊所做的代志拢是上帝爱伊做的，伊所做的代志拢袂达到迄个目标，你的代志做搁较济嘛失败，做搁较骨力嘛无采工，所以咱要反省。有当时家己感觉咱是一个公义的人，咱做代志是正确，毋过有当时毋对。咱所做的代志毋是上帝的心，毋是上帝的意思，你做较济嘛无采工。第三种人，武办的人，武办的人伫原文的意思叫做足爱共起笑的人。毋知你敢是一个爱共起笑的人？即个人起笑就是讲，伊对伫人所做的代志，伊足爱共笑的，甚至是对上帝的代志，伊嘛足爱共笑的。我会记得，当我读新学院的时阵，我嘛捌犯过即种的错误。我捌拄着一个迄个学长学长，迄阵阮拄啊去读。去面读的时阵，头一届参加着迄个专校的师生的退休会嘛，拄伫遐操练。其中有一个暗晡阮迄个学长伊就性情冲我，伫遐讲方言，伫遐性情冲我，伫遐讲出大声，伊咧做大声，唱我做大声。这阵我就心内就咧一只笑讲，哇，这个人是起笑这个人是毋是安尼？神经无甲正常。毋过后来，原来我感觉是我家己无正常。因为我无即种的经验，所以我看到即种性情冲我的人，这是我家己的无知，这是我家己无迄种的经验，所以迄时阵我笑，我感觉我家己无正常。有当时咱嘛是对伊安尼，咱对咱无经验的代志。咱对伫咱毋捌看过的代志，咱就批评，咱就讲这无合哩传统，这无合哩体制，这毋对，迄毋对，咱会去笑东笑西，笑人做法毋对。毋过是咱毋知影，原来咱已经伫外口做代志，拢是做普遍的代志。即就前日阵有一个牧师伊有讲上帝互伊选择的代志。迄代志咱有印象无？到伫旧年年底的时阵，迄阵毋知你敢有笑啦？毋知恁咱看网络还是看新闻的时阵，你有笑无？有无？有啊。其实伊有一寡讲法，这确实咱真正爱去反省，爱去反省。毋过伫即个中间咧，有真侪人伫遐甲我讲。讲的时阵，伊讲伊感觉这代志有够好笑的啦较会安尼上帝较拢收拾互伊，较无收拾互你。我伫遮我甲安尼甲我讲的人讲，你有啥物笑呢？即件代志你敢真正相信这是无可能的代志？可能伊的表达的方法你无法度接受，毋过即个代志敢真正无可能？敢真正无可能？咱会对伫即个超自然的现象，咱对伫即个常量的现象，敢真正即个代志无可能？有时候咱对一个咱捌看过的代志，咱爱去想，敢是真正无可能？若是讲这有可能要安怎？若是讲这真正有发生过要安怎？安尼这敢是凸显咱的无知甲咱的愚妄。亲像咱捌去互偷钱过无？有人甲我安尼讲，我说恁基督教真正是白惨，
敢有在色女，敢有在色女会生囡仔啦？你说要安怎解释？有人就无法度伫这解释中间，伊就徛伫，伊就毋知要安怎讲啊。因为咱照按照着自然的生产的定律，在色女是无可能生囡仔，毋过有啥物会生，你要解释？这就是超自然的现象。凡说上帝真正的将传教赐我这个牧师咧，其实我要甲咱讲，伫国外有真侪案例，国外教有真侪案例，毋但传教，还佫有金粉，佫有金仔，无真实通过安尼，才帮助一间本来财务出现问题的教会，来将这个金仔不规的摕去卖，来帮助迄间教会解决的问题。我遐有影片要看，咱办个故事集。所以就真正，咱毋通对这个超纯的代志也批评。安尼咱敢是对伫遐对着基督的人，因就是要透过这个代志来笑咱的牧师，笑咱的这个咱的宗教。如果咱对咧笑，是毋是？咱会影响到咱的身躯边，遐毋是基督徒的，恁基督徒就是安尼。搁有，咱对伫这上面的代志，咱毋通起笑，毋通做这个被污蔑的。咱对伫社会公义、对伫社会良心的代志，咱嘛毋通起笑，盲人伫遐偷洗，这种人嘛是污蔑的。这几工我相信咱人的心拢真艰苦，真毋甘，毋甘注意人善事，人面向心生，为着咱全台湾用电的安全、生命的安全，伊伫遐用绝食的抗议来控制这个政府，要来用上界和平，毋是暴力的方式表达伊的诉求甲理念。咱真侪人真毋甘，毋过嘛真侪人。伊讲出一寡言语，我真正咱听也听袂落。亲像讲即个人，伊要用伊一个人，死，用死来要求政府，安尼我嘛会使，逐个人嘛会使。逐个人若要安怎，伊就要讲我要死，无你来听我的话。真侪人讲出即种的言论来笑，来批评，我感觉安尼嘛是无公平。这就是咱毋知影。咱的讲的是啥物？其实我感觉这毋是甲政党有任何关系，更加嘛毋是甲你是属于啥物款的党派拢无啥物关系。若是真正咱的用电的安全，还是真正咱的核电厂爆炸的时阵，无论你啥物设计的，无论你啥物政党的，平咱拢做伙死。所以这是全台湾的百姓做伙爱关心的代志。咱的教会爱摒免较侪接触，咱就是爱对心态内面来反省。所以咱求上帝帮助咱，对伫咱身躯边的代志，咱会当好好来反省。我所做代志是对的，我所做代志也是毋对的。我所行的路是义人的路，也是歹人甲罪人的路，互咱会当做清楚的分别。若反省分别了后，你就会当伫你的生命内面。来做出正确的判断，毋通亲像一寡人伊去做身躯的健康检查，身躯的健康检查，迄个报告的表摕来，内面足侪红字的，有的人会本身笑讲，红字哇，安尼全部拢红较好看，还是讲，这红字好，这做参考用就好啊。有的人摕着报告了后。然后红字伊就开始改善，想要去安怎，互即个数字降落来，促进伊的身体愈来愈健康。毋过有的人做反做，生活照常以前安尼过。安尼做有较错无？这是做一个一个例行的公司尔。伊讲做一个互看，这并毋是真正在意你的健康。咱通过逐礼拜来教会听道理，听教示。如果咱听道理甲教示，有刺插着你，那就是咱对于咱的属灵的健康的做一解的检查，有刺插着你，咱来通过反省，来思考讲我敢是爱，来帮助咱会当行伫义人的路中间，互咱的身体会当愈来愈好。
哦，所以咱常常尊重即个义人的心，义人的心。毋过咱若是尊重歹人、罪人的武万的心，无在意上帝，到尾就我都健康。安尼咱的行为就甲上帝旨意无共款。哦，也是咱以前捌热心，咱有热心的外表，毋过咱真正无迄种的热心的内在。也是讲过去，哦，过去你是一个做热心的人，你即摆拄着真个代志，互你领心，你敢当找倒来你以前服侍迄热心的即个心。也是讲，咱会去笑遐哦真热心的人，伫遐甲伊讲。哦，伫遐安尼甲伊讲，你安热心毋对，安尼咱就教会就我无健康。咱的属灵的无健康也是安尼，咱爱健康。所以伫教会咱爱做三点，咱爱做三点。咱若是要教会健康，咱就要反省，咱是毋是军队上帝心意，来互咱的身体会当更较健康。哦，啊无咱身体迄毒素愈愈积愈济，迄个罪会愈积愈济，哦，互你的身躯会愈来愈歹，愈来愈无健康。今年第4章14、15、16节讲，毋通行歹人的路，毋通行歹人的道，着爱闪避，毋通经过，着爱挖灯心肝。捌有人安尼讲，无要紧，我真清楚，我知影我是一个晓准在的人，我会晓判断是非。啊，我会晓通做好的保守我家己。所以有人安尼讲的时阵，包括别人带伊去应酬啦，别人去带伊去一寡成熟的场所，伊常常拢自我安慰讲，我会当保守我家己。毋过当真正会安尼，就敢若亲像一个人原本哦，伊掠到伊的心。到伫一个团体，如果迄个团体到拢咧做歹，伊敢有法度到尾专心伊。就敢若亲像一个人，伊穿一领白色的衫，啊，毋过当年今日到伫一个挖矿的矿坑内面的时阵，伊啥物所在嘛无去叮当，嘛无去摸，伊只有进去内面，啊，去行出来，伊迄个白色的衫。嘛是去染太多。所以才甲人讲，毋通行歹人的路，毋通行道人歹人的道，着爱闪避，着爱闪避。咱对牧师做讲，爱闪避。你若看到着爱闪，毋通经过，爱活转心离开。咱知影头前有危险，咱着毋通真正做白目的硬要行。咱知影遐真正路况歹。咱就毋通伫遐讲，嘛紧，我会注意我的技术做好。哦，我印象中有一摆，我到花莲找我的朋友，迄个时阵，因为阮足久无见啊，阮就伫遐讲话讲足来。我原本咧趁日头要光的时阵我要开苏花公路甲过去，结果伊甲我讲，因为我头一摆开啦，我要走的时阵，我迄朋友甲我强留。甲我硬斗伫因兜啦，硬斗到我就要开面，我讲袂使啦，我甲人有明仔透早我甲人有约啊。伊就伫遐甲我讲，因为我是你的朋友，所以我要甲你讲，为着你的平安，我今日绝对来帮你走。硬斗我伫因兜住一，因为伊讲迄条路因也足危险，有真侪山车拢行即时迄时咧走，安尼会去互开罚单，总拢走暗时。所以真侪山车车伫暗时的中间咱开足细台，咱开迄细台轿车真容易就互人撞去。所以连在地人嘛无啥敢开，连我第一摆开伊就无法开，硬叫我伫遐。所以路况歹，咱知影，咱就毋通经过。到我顺福，伫伊个家庭来住一。你兄弟，伫即个世界充满侪人，若需要。咱去将福音传落去，包括遐会做歹人，咱千万毋通放弃。最后，伊用一个故事甲大家分享。伫美国的即个职棒叫做美国大联盟
有一个真出名的一个球员，叫做比利桑德。哦，伊啊，当伊伫球员的生涯退休落来了后，伊就志愿成做一个报道，啊，一个报道家。伊后来伊要到一个城市去报道，伊就敲电话互迄个市长，哦，市长啊，我要当时要去恁个市报道，啊，你敢会当提供哦我一个名单，哦，我要去拜访遐有前科的人，哦，啊，你敢会当大声提供互我？我要去用上帝即个道理甲伊分享，希望伊会当悔改。结果这市长后来就托人将迄个市、迄个城市规本的电话簿仔寄互伊。意思来讲，我即个城全部拢有做啦，包括我也是。啊，所以即个比利桑德，伊后来伊就无倒再设选择，就无倒个选择，因为咱人拢有做，现今拢人拢有做，过来亏欠上帝的应许。毋过我较知，咱有会当及时的请罗反省，帮助咱脱离即个有罪的世界。咱当心这个问题。主，阮的上帝，感谢你。阮原本是有罪的人，毋过耶稣基督的宝血已经甲阮有分。我们决定伫救恩，阮也要三亲，伫你互阮即个团体、教会团体内面。拜上帝，求你帮助我，每一摆拢会当做正确的选择，用安尼来荣耀主你的名。互我每一个人的生命，拢充满实实在在对罪醒悟中头生的见证。我也是讲，互阮的生命充满主你拯救阮、透放阮，互阮的生命甲你活我三拄的见证。主啊，这个见证是何等的水，何等的好。互阮用阮的生命来宣扬主你的好名声，同心祈祷，恳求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